中国的一艘海上加工船改变了一个渔业的产业链，让日本人赞不绝口。在日本，丁香鱼产业非常发达，被做成各种的美食和食品，生活当中无处不在。日本的老人和小孩把它当成重要的补钙食品。日本每年要进口10几万吨丁香鱼，而中国的近海海域每年有40万吨的产量。遗憾的是，咱们当时只能捕捞出几百吨。问题在哪里呢？就是因为这种小鱼捕捞上船过后，不到2小时就会烂掉。一边是巨大的市场缺口，一边拥有天然的产能。有一个叫陈善平的温州人看到了这个空白的市场，想出了一个办法。他先把工厂从陆地搬到了孤岛，再从孤岛搬到了船上，离鱼虾最近的地方开始加工。他用了10几年的时间，改造出了独特的海上加工船，成功打造出了全新的丁香鱼、毛虾的生加工模式。他的产品风靡日本，成为日本人生活必备的美食。陈善平目前有2艘这样的船，分别叫华盛渔家1号、2号，每艘船上有3条加工生产流水线，员工80人。随着季节的不同，分别在渤海、黄海、东海、南海等不同的海域生产作业。华盛渔家2号是目前世界上规模最大的海上水产干制品加工船，排水量5000吨，总投资1个亿。几年前，我受央视和阿里巴巴的邀请，参加了他们的互联网加渔网的电商活动。渔民出身的陈善平现场分享了他们的运营模式。华盛渔家2号一旦出海，会率领上百艘的渔船随行，简直就是庞大的渔业航母战斗群。渔民们捕捞上来的鱼虾，直接在海上与加工船进行交易，交易过后，加工船在30分钟内完成清洗、蒸煮、干燥、冷却、包装、冷藏等过程，直接加工成成品。加工过后的丁香鱼和毛虾价值增值近20倍。日本人感叹：我们奋斗了数十年的梦想，被中国的一家小企业实现了。丁香鱼海上加工的这个案例给我们带来几个重要的启示。第一，传统的产业当中，产业链面临的问题其实就是商机，谁先解决这个问题，谁将获得独有的商机。第二，渔民出身的陈善平为什么自己不去捕鱼，而是去做加工船呢？这就是做任何商业一定要看准产业链的关键环节，做价值链最有价值的地方。第三，为什么他是带动上百艘渔船的渔民来捕捞，而不是自己打造上百艘船来捕捞呢？这是典型的平台思维，把前端的市场丢出去，让足够多的社会力量来把规模做大，然后专注后端的深加工、品牌打造、渠道运营、供应链运营。其实呢，这个案例对比我们当下的网红直播产业来说，不就是一回事吗？很多 MCN 机构上面有上百个网红在直播带货，网红赚的其实都是辛苦钱，真正赚钱的是后面掌握着价值链核心的平台和供应链运营机构。那么你想做捕鱼的船，还是想做加工的船呢？好了，我就不再深入了，能看得懂的朋友都应该看懂了。我是王刚，点赞关注，带你读懂新农业背后的商业内幕。